果你也在等这一封信，也许他在等待中姗姗来迟，也许他并没有那么多精美的装饰，但当你打开它的时候，看到心仪许久的名字，谆谆寄语，殷殷期盼，你会知道这一切都是值得的，因为你美好的大学生活将从这里开始。同学，欢迎你，欢迎来到湖北恩师学院。